临床上常看到病患同时合并鼻涕倒流以及喉咙卡卡，怎么看医生，怎么吃药都不会好。其实鼻腔跟喉咙它们在结构上是相通的，所以它们很有可能是同一个问题引起的哦。我们本支影片会介绍：第一，什么是鼻涕倒流；第二，喉咙卡卡的原因；第三，为什么会出现鼻涕倒流或是喉咙卡卡；第四，我会分享一个真实的临床案例；第五，我会告诉大家为什么鼻涕倒流或是喉咙卡卡总是治不好。最后我会分享给大家3个日常改善的方法，请务必看到最后哦。大家好，我是逆流医师。本频道主要是介绍有关胃食道逆流相关的知识。胃食道逆流对很多医生来说一直是一个很大的挑战，为什么呢？因为它很难治疗。那治疗不好的原因，常都是因为观念不正确。希望大家都可以借由这个频道改善胃部的健康。什么是鼻涕倒流？鼻涕倒流这个词通常是在形容病人觉得鼻腔一直有东西流到喉咙。那为了让病人跟医师之间好沟通这个情形，好去描述这个情形，因此发明出这个词汇。但是流到喉咙这个情形就一定是鼻涕吗？其实不一定哦。通常造成鼻涕倒流这个现象的有3种原因。第一个，鼻水分泌很多，一直往后面流到喉咙。那通常这个跟过敏或是鼻窦炎有关系。那第二，鼻腔最后面的鼻咽部，当它感染的时候，也有可能会有很多的分泌物，那这些分泌物也有可能会流到喉咙。第三，有可能是胃食道逆流跑到鼻腔，导致鼻腔发炎，而导致分泌物增加。那这些分泌物也会再度流到喉咙，产生鼻涕倒流的感觉。以上这3种就是常常导致鼻涕倒流感觉的原因。喉咙卡卡常见的原因有哪些？第一，喉咙卡住东西；第二，喉咙长东西；第三，胃食道逆流到喉咙，导致喉咙发炎而产生喉咙卡卡感觉。那这3个原因里面呢，最常见的其实是第3个原因，胃食道逆流到喉咙导致喉咙卡卡。那通常这个情形发生的时候，病人不太会有火烧心啊，或是酸胃的感觉。那根据我们刚刚讲的鼻涕倒流原因以及喉咙卡卡原因，我们可以知道它们共通的一点是什么？就是胃食道逆流，它会导致鼻涕倒流的感觉，也会导致有喉咙卡卡感觉。那这个就是它们共同的原因。为什么会产生胃食道逆流或是咽喉逆流呢？通常有3个原因。第一，胃酸失衡。我们身体正常的生理机转是需要处在一个正常的范围之内，在这个正常范围之内，我们是可以正常的运转的。那以胃酸来说，正常的胃酸的量要处在一个正常的范围值。可是当这个量过多或是这个量过少的时候，那这个时候就会破坏这个平衡。那这个平衡一旦破坏，就有可能会导致我们的贲门变得松弛，而导致逆流产生。那这个时候就会有胃食道逆流的情形。第二，菌相失衡。菌相失衡的时候，它会去影响辅助消化相关的荷尔蒙的平衡，以及有可能会造成黏膜的慢性发炎。同时，这些细菌的代谢产物也会在胃中做一个积累，因此有可能会导致胃的产气变多，胃的蠕动变差，以及括约肌变得松弛。那这个时候就会增加逆流的风险。第三，胃黏膜发炎。当胃黏膜发炎的时候，我们的胃为了去保护这个黏膜，因此它的蠕动会变差，胃排空会变慢，以及这时候胃酸的分泌有可能会下降。因为胃酸分泌变多的时候，就会更加去刺激这个黏膜。那当胃酸酸度下降的时候，就有可能会导致我们的括约肌变得松弛，而导致逆流也会变得厉害。以上3种原因就是胃食道逆流常见的致病因。如果觉得前面这些分享还不错的话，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加分享。您的这些动作是让我持续创作的最大动力。后面还有干货，请继续听下去哦。接下来我会分享一个真实的临床案例。一位50多岁的男性，他常常因为喉咙卡卡以及鼻涕倒流的情形，这些症状已经持续1年多，一直都不会好。因此去看了医师，做了鼻咽内视镜的检查，也做了胃镜的检查，吃了西药，也吃了中药，那也自己去药局买了成药，同时用了鼻喷剂，不过效果都不是很理想。那也因为这个症状持续而干扰到他的睡眠，
常常晚上都睡不好，影响到白天的工作。那后来他来诊所找我看诊，经过检查之后发现，他其实就是典型的胃食道逆流，影响到他的喉咙以及鼻腔。在经过跟这个病患饮食卫教以及对症调理数周之后，这个病患终于他的症状得到了缓解。那这个病患最后总算可以好好的去专注在他的工作，以及好好享受他的生活。为什么喉咙卡卡或是鼻涕倒流总是治不好？以西医来说，治疗喉咙卡卡或是鼻涕倒流有以下几种方法。第一，抗生素。我们前面可以知道，造成喉咙卡卡或是鼻涕倒流最常见的原因是胃食道逆流。那胃食道逆流大部分都不是因为感染引起的，也就是说，你这时候吃抗生素通常是不会有什么明显的效果。第二，抗组织胺鼻炎药，用这个方法的确一开始会好一点，但是因为我们没有去治疗到根本的问题，所以通常再继续吃也不会再更好，而且这个方法通常也只会改善鼻涕倒流的一个情形，对喉咙卡卡可能一点帮助都没有。第三，化痰药。化痰药就我的认知来说，它就是安慰性质，通常用这个方法不太会让你有任何惊喜的感觉。第四，类固醇。类固醇又号称美国仙丹，它有神奇的黏膜消肿效果。当我们的喉咙以及鼻腔因为胃食道逆流导致它发炎肿胀的时候，那这个时候使用这个方法的确一开始会得到改善。不过呢，这个方法有个致命的缺点，类固醇虽然消肿，但是它会伤胃，会导致胃食道逆流变厉害。也就是说，一开始吃你的感觉会比较舒服，可是再继续吃你就不会再更好了，甚至还有可能吃越久越严重。最后一个，胃药。如果你是属于胃酸过多的胃食道逆流，那你有可能吃胃药会得到明显的改善，甚至你的鼻涕倒流或是喉咙卡卡的情形会完全痊愈。可是呢，大部分的病人都不会。为什么？因为大部分的病人他的胃食道逆流并不是因为胃酸过多引起的，所以在临床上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病人他吃了好几个月的胃药，他的鼻涕倒流跟喉咙卡卡症状都还是持续，甚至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些病人他本来没有任何症状哦，本来没有喉咙卡卡，可是开始吃胃药之后，他的喉咙卡卡症状反而出现了。最后我会教大家3个有效改善胃食道逆流方法。一，腹式呼吸。现代人压力大，通常交感跟副交感的神经它是失去平衡的。那藉由腹式呼吸，我们可以把副交感的力道做一个强化动作。那这个时候胃排空的情形就会变好。那这个时候胃蠕动、胃排空的情形就会得到改善。那也因此可以改善胃食道逆流的症状。2，胃部刮痧或是按摩。可以在家里找类似刮痧板一样表面平滑的东西，那涂抹上精油之后，可以在我们的胃部周围做一个刮痧的动作。那另外呢，我们也可以用另外一个方式，就是在我们的胃部的皮肤周围去做一个捏皮的动作。那要做到什么程度呢？要做到整个胃部周围皮肤都捏得红红的，甚至你捏的范围也可以延伸到下腹部。那不管是刮痧或是捏皮的这个动作，主要的目的都是为了改善我们肠胃经络的运行，那对于胃食道逆流会有一定程度的帮助哦。3，把周周威加入日常饮食当中。周周威是什么？周周威是由温实初推出，专门针对胃部保健的保健食品。那这个产品的研发跟生产都是由我监制。那为什么要研发这个产品？当初研发的初衷就是我们在多年前在治疗这样的病人遇到很大的挫折，什么药都用了就是没有效。后来发现原来药品并没有办法针对所有病人胃食道逆流的原因做一个调控动作，所以效果当然不好。后来发现有些食品可以有这个效果，那因此最后终于研发出周周胃系列的产品，目前共计有 D、A、C 3种不同产品。那你要怎么知道你是要吃哪一种呢？很简单，可以去做我研发的另外一个胃食道逆流 DAC 检测系统。那这个系统只要你动手指，就可以找出你是属于哪一个类型。那根据不同的类型，就可以选择不同的产品来做一个保养调理的动作。经由适当的调理，你就可以找回属于你胃的正确的节奏。胃的节奏顺了，你的人自然就会顺。我是逆流医师，我专治逆流。